声律启蒙，作者居万玉。言对吉，意对动，白素对红洞，江风对海雾，木子对牛翁。雁行路，远渡江，鸡卜对辽东。池中逐逐水，文月打头风。两地江景动态势，汉风地酒未用强。定女用心，咱夫妻献六起，霜花满鬓，手看碧莲情动。